你要是大度一点，我还至于这样吗？今天我们在家吃炸鸡，吃炸鸡是不是得配点酱？我准备了好几种酱，这个是蛋黄酱，再来一个番茄酱，鸡川味蜂蜜芥末的黑胡椒酱，再来一个辣椒面儿。我先来一个这个鸡翅，看着个头还挺大，胖嘟嘟一个。看这个肉，香香嫩嫩的。微微辣的。再来一个蘸辣椒面的。够辣了，我喜欢这个。鸡翅怎么能这么好吃？再来一个鸡块，尝尝不蘸酱的。香啊！一口下去全是肉，来蘸蘸这个蜂蜜芥末的。蜂蜜芥末口味真的绝了。这个是洋葱鸡肉圈还是鸡肉洋葱圈来着？蘸这个番茄酱吧。这个好吃，我喜欢。这个是脆皮炸鸡，这个蘸蛋黄酱，酱多多才好吃。一下子就搓出来了。蛋黄酱也好吃，可香了。鸡米花，我蘸这黑胡椒的。深夜的快乐。再来一个这个嘟嘟翅，我觉得这个可好吃了。你给我买这件衣服挺好看啊，正好配我发小送我一双鞋。你不是说那双鞋是你自己买的吗？就知道你会生气，我不是怕你生气才没告诉你的吗？你要是大度一点，我还至于这样吗？
当那些活的零食吃吃。第一个上吃没到的芒果干，就是配料只有芒果没加糖的那个，这样子的。但是这闻起来有一点芒果皮臭臭的味道，微甜不咋酸，嚼起来很浓的芒果味，吃起来像红薯干的口感，嚼到后面糯糯的，甚至和上次那种芒果干都好吃。就是这款外面没有糖霜，可能吃起来更没那么有负担的感觉，很有韧性，有嚼劲，但是会有一点点那个，就是那种你把一个芒果揣在兜里，一直忘记吃它，放了好久的那种臭味，但是吃起来不会，就闻起来会。看这是前天吃的那款，就很厚实，然后有一丢丢糖霜，这个也是说没有放糖的。这个就是能嚼到那个芒果的纤维的那种感觉，这个就是很新鲜芒果的那种味道，这种就是晒干的味道。下一个我囤的水果罐头，冬天很多水果吃不上了，就爱吃罐头，有黄桃的和我们吃过的荔枝的和杨梅的。先吃这个，我最爱的黄桃。这汤汁都可以喝的，不会甜腻。看，超大半的果肉，很饱满。是有点脆脆的那种口感。我不太喜欢吃那种软趴趴的，我老会感觉那是坏掉的。吃起来就像新鲜的黄桃，也没放科技啥的。荔枝的，喝口荔枝汁，果肉多，挺完整的，这很清爽，但这甜度还更低一点，一口一个，不用吐籽就很爽。最后这个杨梅滴，杨梅的罐头很少见。咚咚，我全倒出来了，看着就很解渴。会变得软软的，杨梅的也不错哎，甜甜的不会酸。我感觉这加点汽水就是杨梅汽水，有杨梅果肉的杨梅汽水，加点茶就能变果茶。怎么这么聪明呀我？下一个是好多宝叫我吃的锅巴，我买了2家，结果是同一个吗？但它味道好像不一样耶，一个是有原味的、辣味的和蛋黄肉松的，还有一个是有原味藤椒和海苔肉松。先比一下这2个原味的，长得一样。很酥脆，插这个。我感觉这个更厚一些。它涂的那个蟹黄也更多一些，但味道是一样的，都挺好吃的。这个涂的料多一点的会更腻一点。这个辣味的，这是麻辣的，这是那边藤椒的，是不是就看得出来？这个就是比这个裹的更多，也比这个更厚。我觉得辣的没有原味的好吃，就是不像蟹黄味的，就像那种辣的锅巴味，藤椒的，就很香，挺浓的那个藤椒味，有一丢丢咸。这个藤椒的比那个香辣的好吃。这是蟹黄肉松，这个是海苔肉松。这个左边扳回一局。不过这款2个都是单面有料的，有细很细的肉松。有点吃不出来了。我感觉这个2个味道差不多，感觉就是喜欢清淡口一点就选这边，重口味一点就选这边。这边的是丰顺，这边的是斯图卡。还有什么好吃的可以推荐给我？拜拜。